圣国皇帝不置可否，咱们接下来该怎么办？10万邻国将士，若是保家卫国、战死沙场，是荣耀；可若是兵败被俘、砍头祭旗，实在不值。为了他们，我也必须拼尽全力。再备一份厚礼，送去。拜见陛下。眼熟吗？10万两，太子出手可真是阔绰。不过朕想不明白，为何你要花10万两来贿赂白石替你说话呢？白泽身为质子，私自与朝臣往来，罪无可恕，请陛下责罚。好。陛下自重。太子，以你的聪慧，难道想不通吗？全大圣最有权势的人就在你的面前，你何必舍近求远，拿10万两来贿赂白石呢？那10万邻国将士，皆是为了邻国而战，如今兵败被俘，是我邻国皇室欠他们的。我殚精竭虑，不惜贿赂朝臣，只是为了保全他们的性命，绝无其他想法，请陛下明鉴。朕明白，若是你我异地而处，朕也会做同样的事情。那10万邻国战士，朕可以免他们一死。白泽带10万将士，谢陛下不杀之恩。10万人命，太子一句谢就算了？那陛下想要如何？人命债，人肉偿。你亲朕一口，才是真谢朕。10万邻国将士，岂可作此儿戏？太子可想清楚了。今日你要是不同意，明日朕也许就反悔了。届时你再要来求朕，那也可就太晚。刚才太子还说，邻国欠的10万战士，你殚精竭虑也要还。如今只需要你。太子可是吻过很多女人。陛下是第一个。朕改变主意了，朕要做你第一个，也是最后一个女人。只要你肯入朕后宫，朕同意将那10万邻军俘虏编入破虏军。君无戏言。
陛下方才分明只说只要一个吻。我只说了一吻免死，可是那10万战俘是做苦役还是做战士，全看太子一念之间。你好好考虑。来，这边挂好啊！哎，你这个挂那边去，跟这边对齐。哎，你接他一下呀！挂好。不能掉下来了啊！你们在做什么？陛下您来了。陛下，你看我这布置的如何？等咱们成婚以后啊。谁说要跟你成婚呢？陛下，臣战功赫赫，而且对您一片忠心，且痴心爱慕您多年。你给臣一个正君的位置，这过分吗？过分。朕已经封你为雍王，嘉奖你的战功，整个大圣国就你这么一个异姓王。普天之下，除了我，还有谁能配得上你啊？你不立我为正君，难道要立邻国那个小白脸吗？朕给你们一盏茶的时间，把这都拆了，否则，朕就把你们都给拆了。陛下，邻国太子白泽到。邻国太子白泽，愿入宫服侍陛下。身卷在人中走丢，情深在山外等候。往事留在眸子，蓦然回首。千帆在云海漂流，分别留在某处渡口。微雨柳絮与我岁岁白头。长风走啊，走春秋啊，不独行季节，复也寻愁。雨星口啊，可心愁啊，我身在喧嚣，寂寥入眸。误入人间又把百般滋味入喉，方知人间事多难左右。醉在山河走罢，百态冷暖人酒，才把世事无常一角都看透。回忆上春秋，却一夜大雪满头，方知岁月走不能走。早见风月是热，一世烟火两头，才醉万丈红尘如酒。陛下，陛下困了。朕困了。10万邻国将士性命换来的一夜，陛下困了。千帆在云海漂流，分别留在某处渡口。微雨柳絮与我岁岁。陛下在驿馆对白泽百般调戏，如今到了秦国，却按兵不动。陛下该不会是未解人事吧？谁说朕未解人事？你干什么？良辰美景，箭在弦上。陛下还在等什么？等你变成朕的正君，我们再这样那样也不迟。这样那样
是那样。陛下钦点白泽入皇宫服侍，长夜漫漫，白泽难道真的什么都不用做？你就像现在这样陪着朕，让朕时时刻刻都可以看见你就行。好。好听吗，陛下？陛下猜得出来，白泽弹的是哪首曲子？朕只懂打仗杀人，对这些风雅之事一窍不通。没关系，陛下若是想学，白泽可以教你。不必了。朕自幼学过音律，觉得枯燥得很，不如舞刀弄剑来得有趣。那是因为师傅教的舞曲。这样吧，陛下与白泽玩个游戏。陛下听琴辨音，听错了就要喝一杯酒。哦，那如果朕猜对了，你有什么可以奖励朕？陛下若是猜对了，白泽便亲陛下一口，如何？有意思。是弓。陛下猜错了，是伤。再来。是指陛下又猜错了，真正的答案是雨。可惜了，陛下一个都没猜对。不如这样吧，白泽替陛下喝一杯。算你狠。陛下可是生气了？这有什么好生气的？堂堂邻国太子，居然如此精通这些靡靡之音，难怪你们邻国打不过我们大圣。陛下，陛下，我寻到了一壶好酒，特意来与你一同品鉴。邻国匹夫，你信不信我把你给剁了？
放肆！你无视中关阻拦，强闯御花园，意欲为何？陛下无视我多年忠心，宠幸一个邻国之子，又是意欲为何？朕的床围之事，还轮不着你过问。老子是大圣国唯一的一姓王，你区一个邻国小白领，你给老子提天都不配！来人！将雍王拉下去！老子自己走。闪开！反省好了吗？臣无罪，若是有，也只有太过爱恋陛下之罪。朕是君，你是臣，朕要你死，你就要去死。而你身为臣子，擅闯寝殿，抗旨不遵，你口口声声说爱朕，难道你的男女之情就可以凌驾于你的忠心之上吗？臣只是一时糊涂。罢，若你真知错了，朕也不会同你计较。朕还是皇太女的时候，是你大力扶持朕登基。这些年，朕与你屡屡并肩作战，情谊的确是有的。陛下，可朕只把你当过命的兄弟，并无男女之情。说来说去，我还是比不过邻国的一个小白脸。你何必和白泽比？他只是我的枕边人，而你永远是我独一无二的忠勇大将军。雍王殿下，陛下命我闭门思过，你来干什么？殿下受人愚弄而不自知，我若再不提醒殿下，我大圣可就要被邻国吞了。当初为了那10万邻国战士，我与殿下朝堂相争，殿下可否仔细想过，那10万邻国战士的命，真的是我想要的吗？你这话什么意思？不是你的想法，难道是陛下的想法？陛下被那邻国太子色迷了心窍，爱屋及乌，赦免了10万邻国战士。可若陛下与邻国太子诞下了皇太子，或者是皇太女，那邻国太子可就是大圣国的太上皇。你闭嘴！陛下血脉尊贵，岂能容邻国人践踏？是啊，我一直以为殿下才是正君之位的候选人，可是半路杀出了个白泽。那陛下就是喜欢他，我又能怎么办？也对，陛下是君，我等是臣，只有帝王才能随心所欲，想爱谁就爱谁。你这话什么意思啊？我没什么意思，只是可惜了殿下的一厢真情，付诸东流了。
看你做的事。军队无人值守，将领闭门不出，士兵在营中高呼拥我，你想干什么？造反吗？陛下，你为什么看上那个一无是处的小白脸？我哪一点不比他强？你到底要朕说多少遍？你是你，他是他。在你心里，我就是比不过他，是不是？好，我认输。我做侧军还不行吗？你别逼朕。侧军还是逼你啊？好，宣誓，面首难宠，你给我一个位置。你只能是朕的雍王。我不要当什么雍王，我只想要你救我。你疯了吗？只要你试过我，你就知道我才是真正的男人，比白泽那个贱人强多了。就你今日的所作所为，你给白泽提鞋都不配。别逼朕杀你！殿下，属下已经传令给兄弟们，只要陛下一天不召你回朝，大家就都在家里歇着，不去当值。干得不错，你去库房拿些银两，备上好酒好菜给兄弟们送去，就说本王谢谢大家了。多谢殿下。陛下，我就是要让你知道，你是没有那个小白脸不行，还是没有我不行。雍王殿下，你怎么还坐得住啊？大祸临头了！陛下要本王闲坐，本王当然坐得住。军营将士拒不当值，为殿下请愿，是殿下的主意。殿下这番作为是在送死。军营只听将领，不听陛下的，古往今来哪个帝王能忍？我就是要让他知道，只有我认他做陛下，他才是陛下。如今陛下被白泽迷了心魂，无心摄政，文武百官早已愤懑不已。不如就借此机会，由我来做圣国的王，除掉白泽，封陛下为后，一举两得。陛下批完了？没有，只是美人在侧，红袖添香，朕的心乱了。为了不让陛下做个昏君，白泽先告退了。你怎么这么开不起玩笑？陛下，大事不好了！有多不好？说来听听。雍王他号称清君侧，率领破虏军将皇城包围了。清君侧，他想清掉谁？朕一再容忍他，想不到竟养虎为患。你居然因为一个白泽，不顾我俩多年情分，起兵谋反！先不顾我们多年情分的人，是陛下呀！朕封你为雍王，
一人之下，万人之上，这还不够吗？不够，远远不够。只要我还当倚天王，你就只会拿我当打仗的狗，你永远不会把我当男人来看。朕当你是出生入死的袍泽兄弟，可是我只想当你的男人。你让我整天看着你和那个白泽卿卿我我，我宁可去死。那你就去死吧。在人中走丢，情深在山外等候，往事留在眸子，蓦然回首。千帆在云海漂流，分别留在某处渡口，微雨流絮与我岁岁白头。长风走啊，走春秋啊，我独行其间，赴夜寻舟。雨惊口啊，口心愁啊，我身在喧嚣，寂寥如梦。不如人间有把百般滋味入喉，方知人间事多难左右。醉在山河走罢，百态冷暖染酒，才把世事无巧一角都看透。像春秋这一夜大雪漫头，才把世事无巧一角都看透。本欲像春秋这一夜大雪漫头，方觉岁月走不能从头。走战风月是热亦是烟火两头，在醉万丈红尘如酒。本欲像春秋这一夜大雪漫头，方知岁月走不能从头。走战风月是热亦是